部戏是吗？是啊，蜀山，刀马旦，我爱夜来香，还有东方不败一、东方不败二，还有龙门客栈。那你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，我觉得你挺难招呼的，不过感觉很好，啊，真的是很美好的感觉。那你、啊、你自己呢？你怎么感觉？我觉得呢，应该是你很麻烦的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跟你，你再苦再怎么样，我跟你拍这六部戏，老实讲也没少吃苦。对。再苦呢，我都很 enjoy， 我都很开心。你知道，从那个苦里面尝到那个甘的滋味。东方不败那个眼神，大家好想再看一次啊！